3月9号，上海黄浦江松江段水域大量的漂浮死猪事件引发了社会的关注。经过连日的打捞，截至到3月11号，已经打捞死猪数量超过了1200头。那么这些死猪到底是从哪来的？为什么死后直接扔到了河里？会不会污染居民的用水呢？当地百姓急切的想要知道，上海相关的方面紧急处置做出了回应。据松江区农委相关人士说，经过连日来高密度的打捞作业，截至11号已打捞上岸的死猪数超过1200头，并对这些死猪及时的进行集中无害化处置。这些死猪到底从哪里来？为什么会死这么多猪？为什么死了后直接扔进河里？这些问题都是老百姓们急切想要知道的。松江区农委方面表示，目前根据死猪身上的耳标等养殖信息来追溯，这些死猪基本来源于上海的上游地区。另据当地居民说，死猪出现在河面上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只是以前数量没有那么多。那么，扔死猪的现象也已经不是首次出现了。农业部门则表示，将从源头上制止死猪不规范处置行为。上海市水务局供水处人士表示，事件尚未对当地饮用水的取水安全造成大的影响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还不会停止取水，也不会影响到当地水厂的生产。目前已对取水口水质和制水过程加强在线检测。目前上海没有发现重大的动物疫情，上海市动物疫病预防部门通过死猪采样检测了6种病原，结果从1份样品当中检出了猪圆环病毒病原阳性，其余样品所有检测项目均为阴性。据悉，猪圆环病毒病是一种近年来比较多发的猪的传染性疫病，不属于人畜共患病。